英国王在人群中多看。7岁小公主被迫与邻国小王子联姻，两人跨过长长的餐桌来到彼此面前。Are you the doll fan of France? Oui. Then I want to kiss you. 眼前这个嚣张霸气的小公主，便是日后鼎鼎大名的血腥玛丽。她的父亲是著名的杀气狂魔亨利八世，母亲则是尊贵的双王之女凯瑟琳。只是凯瑟琳虽贵为英格兰王后，却要忍受丈夫亨利的花心，身边的侍女无一个没有被亨利染指。而最近刚刚入宫的安妮·柏林，则是亨利近期要追捕的猎物。身为王后的侍女，安妮总是常常出现在亨利面前，用她妩媚的眼神，不经意地撩拨着亨利的心弦。而这一幕落入凯瑟琳的眼里，充满危机的第六感变得愈发强烈。I think sometimes ask me for a divorce. No, that's impossible. Is it? 安妮·柏林的身影从此在亨利的脑海中挥之不去，甚至在最私密的梦境里，都在和安妮玩着追逐的游戏。他跟随着安妮的脚步来到房间，但安妮却欲拒还迎关上了房门。当亨利再次打开那扇门后，他最想看到的画面映入眼帘。Majesty? It's all right. She's gone. 很久不曾做梦的亨利有些羞愧，甚至泼了一盆冷水，试图让自己清醒一点。随后，亨利命令下人取来几枚存放于国库的稀有宝石，竟全部送给了王后的侍女安妮。随后，亨利便静静等待着安妮来找自己谢恩，顺便报答一下。结果却迟迟没有回应，直到这天侍从通报 Your Majesty, Lady Anne Clifford。猴急的亨利本以为等到了安妮，结果却是另一个女人。帮安妮退回了珠宝，并附赠了一封信件。安妮表达了对陛下赠予昂贵珠宝的感谢，但也表示地位卑微的自己不堪相配。Since I am nothing and you are everything, give them, I pray you, to a lady more deserving of your Majesty's affections.
随即安妮表示自己惶恐不已，此刻已经离宫返回老家，希望陛下能原谅她的不辞而别。安妮的一番极限推拉，成功为自己塑造了一番清纯白莲花的形象，更加将亨利迷得神魂颠倒，内心对安妮的渴望也愈发浓烈。此刻就连送到嘴边的美女也觉得不香了。主教沃尔西与安妮的父亲是死对头，自然不希望安妮成为国王的情人。眼见美人计不管用，主教便告诉亨利，安妮此前曾与人有过婚约。亨利听后立马找到安妮的诗人前男友，谁知安妮早就做好了万全准备，和前男友对好了口供。诗人表示只是自己单方面暗恋安妮，并且他还是有妇之夫。听到这番解释后，亨利又从诗人那里得到灵感，开始每天写诗给安妮表白。说到这里先暂停一下，想谈恋爱的兄弟，是不是身边总遇不到满足你要求还对你心动的女生？去牵手啊，不怕提要求，要求越多，帮你找得越准。找对象就用牵手，赶紧点击评论区。女人身穿红色丝绒礼服，穿过众人注视的目光，来到国王亨利八世的面前。为了提高安妮·柏林在宫廷中的地位，亨利特授予她彭布罗克女侯爵的贵族头衔，赐予领地，每年还有10万英镑的零花钱。不仅如此，亨利还亲手为安妮加冕，将爵位受状放入安妮的手中，一举一动都足以证明安妮此刻在亨利心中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。一人得道鸡犬升天，安妮的家人跟着受益颇多，这样的状况也渐渐让安妮恃宠而骄。她不满被废弃的王后凯瑟琳依然住在王宫之中，而亨利为了哄安妮开心，决定带着她去行宫围猎，并下令废后凯瑟琳必须在此期间离开王宫。绝望的凯瑟